昨天一趟收获了很多有用的东西，尤其是这个奶粉罐。这样就是一个火炉啦。出去捡点柴火，再去看看我的捕鱼陷阱。冻上了，就抓了一条。今天好冷啊，这条鱼给小布吃吧，我剩的还有些松果。用一下这个，到我吃啦。刚刚不小心把墙碰掉了一块，明天再想办法补一下吧。好香的坚果味儿。